好，下面咱们接下来看十七课的第二段。第二段第一句话说 ，Ironically, Europe, which had bequeathed the rabbit as a pest to Australia, acquired this man-made disease as a pestilence. 先看句子成分分析。Ironically 是个副词，可以看作状语了，是具有讽刺意味的是欧洲。然后非限定性定语从句可以看作插入语了。欧洲呢本来是把这个兔子啊当做一个有害的动物传给澳大利亚，这么一个欧洲啊。这个里边固定搭配是 bequeath a to be， 咱们在生词中讲过，就把什么什么东西遗赠给某人，这种比喻了。就欧洲原来是把这兔子呢当做好像一个遗产留给了澳大利亚，是这么一个欧洲，怎么样呢？现在却获得了这种人为的疾病，作为什么呢？作为一种瘟疫而获得了。这个 pestilence 就是相当于我们说的 plague， very serious disease， 非常可怕的疾病。他为什么不用 plague 或者 disease 这样的词呢？他故意用 pestilence， 这个表示瘟疫是非常古雅的一个词，古代的用语。它跟前面那个 pest 放在一块儿，构成一个对比，那对不对？你前面是 pest， 后面是 pestilence， 构成个对比，增强讽刺的一个效果。那是这么一个。那这里边我们在复习里边固定搭配就是把什么什么遗赠给某人 ，bequeath something to somebody， 把什么东西当做遗产遗赠给某人。反义词，咱们再回顾一下。从某人那里继承了某个东西叫 inherit something from somebody， 这个作为固定搭配可以把它记一记。那就是本来是把这个对这个兔子当做一种有害的动物 pest， 叫害虫害鸟害兽都行，给了澳大利亚的，现在他自己呢却染上了这种像瘟疫一般的这个疾病，这个 pestilence 故意用 pest 同根字增强一个讽刺的效果。那 But how did it happen？ 怎么发生的呢？下边他说了，A French physician decided to get rid of the wild rabbits on his own estate and introduce myxomatosis. 这句话比较简单。那他是一个法国的 physician， 就内科医生了。他决定呢要除掉他的庄园里边这个野兔。Get rid of， 打发走讨厌的人，这是除掉动物，这两个意思都行。怎么说过？那除掉这种他的庄园里的 estate 可以表示庄园了，并且他引进了多发性粘瘤这个病 ，introduce 咱们说引进啊，但是呢 ，it did not, however, remain within the confines of his estate。但是这个这种病啊，却没有老老实实的待在他庄园的范围之内。Remain 是在什么是什么什么，这保留在某个地方或某个范围啊。这个 within the confines of his estate 这是固定搭配。这个 confine 在这翻译成范围，他习惯用复数后面加 s。好，咱们下面看一个例子啊。这个在我们四册里面后面也会出现，这 confine 表示范围，习惯用复数，在177页第三到第四行，就是咱们三十课里边177页第三行到第四行有这么一句话，他说 The open sea was deep and mysterious, and anyone who gave more than a passing thought to the bottom confines of the oceans probably assumed that the seabed was flat. The open sea 是辽阔的大海了。辽阔的大海深邃而又神秘，并且任何人只要稍微仔细考虑一下大海海底的范围，海底的这个范围，那么他很可能会以为啊海底是平的。这海底的范围叫 bottom confines， 注意这个词习惯用复数，那就什么什么的范围。那么本文中这个 within 呢，跟 the confines 搭配也是固定搭配，在什么什么的范围之内。它的反义词呢，我们用 beyond， 在什么什么范围之外。这个作为固定搭配，顺便可以把它整个记下来，记单词不如记整个搭配。那 within the confines of something， 在什么什么范围之内 ；beyond the confines of something， 在什么什么范围之外。咱们看一些例子，比如说 ，within the confines of the farm， 在农场的范围之内；那 within the confines of the law， 在法律的范围之内，法律管辖的范围之内。那么反义的 ，beyond the confines of the human knowledge， 在人类知识的范围之外。人类不了解的这个东西，这是在什么什么范围之内和超出了什么什么的范围，在什么什么范围之外。顺便记住 ，confine 习惯用复数。这个疾病却没有待在呢它的农场的范围之内，怎么样呢 ？It spread through France, where wild rabbits are not generally regarded as a pest, but as a sport and a useful food supply, and it spread to Britain, where wild rabbits are regarded as a pest.But where domesticated rabbits, equally susceptible to the disease, are the basis of a profitable fur industry.
这个超级长句，句子比较长。那咱们先看语法成分分析。It spread through France， 这可以看作句子的主句。那这个呢，它是两个句子构成并列句，中间用 and 连接。这个 and 连接，那第一句话的主句是它蔓延了整个的法国，对，法国到处都有这种疾病。这 it 当时呢 ，Maximosus 多发性粘瘤那个病啊。然后后面呢，这个 where 引导的到这个逗号结束，这是第一行到第三行，这逗号结束，这是这个一个非线性性动语从句，修饰这个法国怎么样？他说在法国呀，这个野生兔子并不是普遍被认为是一个有害的动物，而是呢被看作一个娱乐消遣，就是他们打猎用的一种娱乐消遣啊，并且呢被当作一种非常有用的食物的来源，就他们一般吃这个野兔子，喜欢打兔子啊，结果呢这个兔子都死了，人没法吃了。呵呵，就这么一个，但在法国是好事。那这个 not 跟后面这个 but 是固定搭配，这个 but 不能翻成但是了，跟 not 连用叫而是。那不是 A 而是 B， 并不是被认为是害兽，而是被认为是一个一种消遣。这个尤其是打猎呀，什么什么什么这个捕猎呀，这种消遣啊，这个并且是有用的食物的。这个 supply 本来就供应供给，这翻成来源就好了。那并且 and 并列连词引出第二个并列句 and， 并它呢还蔓延到了整个的英国，不但没有到在法国没待住，漂洋过海从印度海峡过到英国去了。那英国怎么样呢？那后面两个 where 引导的定语从句来修饰英国。第一个说 where wild rabbits are regarded as a pest， 在英国呢这个野兔确实被当作是有害的动物，但是怎么样 but 引出第二个句，但是在英国呀，家养的兔子 domesticated 叫家养的驯化的兔子，那那么怎么样Equally susceptible to the disease， 可以看到定语从句里面那个插入语了，这是同样呢容易得这种病，跟野兔子一样爱得这个病，怎么样呢？那被是我们一个非常能赚钱的皮草工业的这个基础啊，这个家养兔子一死的话呢，这个兔毛兔皮又没了。那这个 basis 在这表示什么什么的基础，一个抽象的词啊。好，这是我们看了这里面的语法成分分析。那这里面有一个词，咱们看一看这个 sport。这个 sport 在这儿不是体育运动，在这儿翻译成也不翻译成我们第三课讲过那个 fun 呢好玩，而是翻译成一种娱乐消遣。咱们看是什么意思呢？ sport 表示 an activity that people do in the countryside, especially hunting or fishing， 就是人们在乡下来做的一种活动，尤其是什么什么打猎呀，什么捕鱼啊，什么钓鱼啊，这是乡间的活动消遣。就是在就这个地方呢，法国人们打野兔子当一种消遣，他不希望野兔都死光，那他没有被看作是害兽这个意思，那而是一种有用的食物来源，并且它蔓延到英国。野兔被认为是一种害兽，但是呢，家养的兔子，家养的驯化叫 domesticated。咱们看什么意思啊 ？Domesticated animals are able to work for people or live with them as pets。家养的驯化的家养的动物呢能够为人们来工作，或者是呢能够作为一个宠物跟人们在一块生活，这叫家养的兔子，在家里驯化的驯养的家养的、这个家养的兔子呢equally susceptible to the disease， 就是相当于 which are equally susceptible、就是同样的易感这种病，他们是作为一个非常 profitable 是赚钱的，有利可图的，很赚钱的 fur 就是裘皮皮草，就连毛带皮在一块儿，咱们说过对吧，皮草工业的一个基础。那这个 basis 呢是来自于拉丁文，这个单复数变化比较麻烦，你看这个基础它的当然这个先看一个例句吧，就刚才那个 domesticated 这个形容词的一个例子， domesticated animals such as sheep and horses， 家养的驯化的动物，比如说像绵羊啊，像什么马呀，这种家养的。那下面我们就看刚才说的那个basis，这是基础，它的复数比较特殊，这是来自于拉丁文的这个单词，它的复数是吧 SIS 或者 SES basis， 就像 axis 把 IS 换成了 ES， 这表示轴，尤其表示地轴，虚拟的这个地轴，就地球中间有个地轴，这个轴那 IS 换成 ES， 再比如说 thesis 论文 SIS 换成 SESThesis， 再比如 ellipsis 叫省略，复数也是 ellipsis， 把 is 换成 es， 这都是我们看到这个非常简单变化的 is， 它有规律，那
再比如说这个 analysis 复数还是 analysis， 但是拼写 SIS 变成 SES 等等等等，这是我们常见的这几个。还有更多的像 diagnosis 诊断 SIS 换成 SES 复数，还有像 hypothesis 假设或者假说复数指 hypothesis， 把 SIS 换成 SES， 这几个比较特殊。那它是表示这个这拉丁文单复数变化，后面都是 IS 变成 ES， 而多数的是 SIS 变成 SES， 记住就好了。本文中呢是在什么什么的基础之上，这个 basis 表示基础，经常会用到这么一个搭配，叫 on the basis of， 在什么什么的基础之上。 Decisions were often made on the basis of incorrect information，我们这些决定啊往往都是基于那些不正确的信息，错误的情报。On the basis of， 比如在什么什么的基础之上。那么又区分一下，还有一个叫 base， 这叫底部或者基座，或者是表示这个基地，那这叫 base,B-A-S-E。它的复数更好也是 basis， 那后面再加 S 就好了。好，下面我们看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看在第三册的第28课里边，他说就是5镑也太贵了。我仔细地检查了其中一支的笔，这个笔看上去确实是真的。怎么？为什么呢？在金笔帽的底部，注意这个在什么什么的底部用 at the base of， 刚才在什么基础上叫 on the basis of， 这个做个辨析，在金笔帽的底部这几个字，美国制造这几个字被非常工整的刻在那儿， inscribe 是刻字的意思。那么这个词的复数注意啊， basis B-A-S-E 复数再加 S， 它跟那个基础的复数形式拼写刚好一样啊，你比如说看这个第三册的另外一句话，三册的42课现代洞穴人，他说 It can take as long as 8 days to rig up rope ladders and to establish supply bases before a descent can be made into a very deep cave。 那么我们在这个可能会长达8天的时间去干嘛呢？ It 是形式主语了，就是要草草地搭建起绳梯并且建立供应基地啊，恐怕就得花费长达8天的时间，然后呢才能深入到深深的洞穴里面去。供应基地 supply basis， 这是 BASE 后面再加 S 构成的复数，这刚好跟那个基础的复数拼写一样，但来自不同的名词。好，最后一句说 The question became one of whether man could control the disease he invented。 咱们来看看这句话语法分析就好了，这句话比较简单。这个 question 问题变成了这么的一个问题，The question became one of 这个 one 当然带着 question 了，变成这么一个问题，什么问题的 of whether 什么什么的问题。这个 whether 引导一直到句末，形式来看呢是一个做介词 of 的宾语从句，这是没错的。但其实它发挥的功能呢，就是前面的 one 的同位语。就问题变成什么什么的问题，我们知道 of 往往也可以引出同位语来，所以呢它形式来看是做 of 的介词宾语，是个宾语从句，但其实它充当是同位语的成分。就是这个发挥同位语的功能，变成什么问题呢？是否人类这个 man M 大写，不是人类了，能够控制住这个疾病？什么疾病？他自己发明出的这个疾病。这个当然，我们这个 man 表示人类 M 不大写也行啊，这个 man 大写小写都行，表示人类的时候可以大写可以小写。He had invented 是定语从句来修饰前面那个 disease， 就是被这个问题变成这么一个问题，什么呢？就是否人类能够控制住他自己发明出的这个疾病，这是扣到了题目的整个文章的标题，一种人为的疾病。好，17课里边也是结构错综复杂，出现了好多一些精彩的搭配和习语和句式，我们希望大家仔细复习，把这个书重点知识点牢牢记住。好，第17课跟老师就学到这里。